起许下相同心愿，星星应该听得见，不然它怎么灵验。蛇还没有出现，怎能惊动父皇？你放心，一定会帮你救出你的救命恩人。什么？但是，我刚才竟然完全没有担心秦佩珍，满脑子只有冰雨。你要当心，千万不要逞强。嗯。走，走，快点！方才程王妃到的早了一些，我们兄弟几个就先招待了他。我已经按照你们的要求过来了。还不快放了王妃和楚夫人！都说成王痴情，那就以命换命吧。但你只能救一个。王爷，救我！你想要王爷以命换命救你吗？王爷，保护你是我的职责，千万不要轻举妄动。你话倒是说得好听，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会被抓。听闻楚夫人幼时为救王爷以身涉险，怎么现在变了呢？华冰玉，你就是想要我死！王爷，我真的支撑不住了。怎么样，王爷，你选谁？只能安静我。楚夫人，过去。王爷，追。是。王爷，原来你心里还是有我的。将军，我们已断了纳文的后路，他们的来历也已摸清。好，干嘛？楚夫人，请自重，望将军权宜之计。王妃，你没事吧？你往哪里受伤啊？不要碰我。你是我王妃，我碰你一下怎么了？秦佩珍，你陷害我和成王，可知何罪？王爷，不是这样的。楚夫人，你是时候为你所做的事情承担后果了。我们走吧。都是你这个毒妇害我，你去死吧！王爷王妃掉崖了，快救人！是是。把衣服脱了，过来。气了吗？本来我救一个人就够了，现在还要再回去再救你。你会轻功吗？你就跳。我学过的，只不过刚刚没发挥出来。你是皇子，是未来的国君，怎么可以为了一个女人不顾生死？对不起。你就那么爱他吗？对我已经这么重要了。哪怕你给我的誓言是浪漫，
我也会在你目光里笑得很甜。等你在人海里厌倦，你会发现我的爱比星光还好看。就算我给你的誓言是浪漫，也会用余生检验什么是永远。世界说成小小不言，我们一起把梦想都绑进现实里面。